好，杜班长，这是一只白色的玩具兔，清洁得很干净啊。但是，一般像小白兔，它属于儿童玩具，它是跟我们的孩子、跟我们的宝宝亲密接触的。那么这一点要注意到什么？消消毒。对对对对对对，是的，对吧？如果等它晾干，加上最后一步就很完美了，过关。好，过关。哇，不错，班长啊，可以，班长。就没有想到，就是生活里的一些可能联系不到的一些小物品，能够解决这么多我们大家经常会遇到的一些困难。下一个，巴图同学。其实这个数据线刚刚巴图同学在做的过程当中是损伤了，扣币。数据线它是不能跟水接触的，那么巴图同学在处理的过程当中，它跟水亲密接触了。像霉菌的话啊，一般牙膏和磨砺擦是可以给它处理掉的，就是方法存在问题，这个确实实是。那能过关吗？这个不能，很遗憾，很遗憾。遗憾。行吧，很遗憾。下一位同学是谁啊？我。好，张老师，像这个怎么弄呢？应该。像我们这种石膏随面的腻子粉要有一层的。然后如果是干的东西的话，一定不要去沾上水，切记啊，切记一定不要沾上水。因为沾上水以后就会造成这样的现象啊，它的覆盖的面积特别广，所以说如果要是轻微的像这样的话，不沾上水，用我们的细砂纸。真用砂纸啊？轻轻的吧。轻轻的。轻轻的。对。我们武大靖同学这个清洁结果呀，各方面你给一个这个评分呗。零分，负分，这怎么可能？是不过关的，是不过关的。我这要过关了，我得翻案了，我说。投诉。但是，遇见问题以后啊，他能去更快的寻找方法，然后不懈的去尝试。我觉得这是攻克一切困难的前提，所以说我觉得态度是值得表扬的。大靖都不好意思。因为我实际的家务能力其实并不高，所以来到这也是去学习。好，下一个，魏少林同学是处理的最快的。我这个命好。可以给少林同学。过关啊，少林同学也过关了。但是这个也给大家分享一下其他几种的这个处理的方法，用我们的百洁布或是磨砺擦那种情况，对于面我们一清洁，然后它也是可以干净的。嗯，优秀，处理的很干净，算过关啊，过关。哎呀，过关。